那首歌好听吗？我忘了。你在撒谎。那首歌每一句都是我想对你说的。你说你没法相信我，那我就退到幕后，这样也就不会有那么多乱七八糟的人围在我身边。我会安静地在家里写歌，只要你陪着我，我也只唱给你听。你说句话，说点什么。你总是这么任性妄为，不计后果，因为你什么都不怕。可我谁说我不怕？我怕你不要我。